今天我们卖货了，就没法给家人们更新视频了，咱们聊聊天好不好？阿杜脖子怎么了？我是那个颈椎不带劲儿。你家最有出息的就是依依。那肯定啊，那不像是谁的闺女，是不是？哎，你家牙齿真好，我牙比较齐，他都不好意思露他牙，他都是搁料龅牙。你的妈妈没过来捣乱他，弄一下呗。没有啊，俺妈没有，我是因为关着门的。非常喜欢依依，感谢啊！我替俺依依谢谢咱直播间的叔叔阿姨们啊，因为直播间不让孩子露镜，要不我都让依依过来给恁说个谢谢了。喂，大雨城见我，你是不咋不喊我？你说，哎，阿杜，你喊我我就过去了，是不是？喊你都过去了，主要是恁认识俺不认识你，知道吧？俺不知道恁长得啥样啊，俺不认识咱直播间家人们长啥样。如果说下次你们见到俺的话，一定要打招呼啊！一定喊俺那种啊，给舅舅打电话，叫舅舅过来呗。喜欢依依，你家小依依特别正直，是吧？对，俺家依依，我跟你说，她抠，真是抠，那见天饿的祖奶奶的。今晚没有。今天突然刷到李佳和阿杜直播，说实话，我特别喜欢这个李佳，还有李佳的这个小姑子雨露，尤其特别喜欢李佳他们这个三丫头，也就是小依依。我喜欢小依依的这个明辨是非，善恶分明。你看每次他这个奶奶来，小依依不是打就是踹，要么就是往外拽他这个奶奶。这充分说明平时这个生活当中，他这个奶奶对这三个孩子肯定是特别不好，不光是对依依不好，对三个孩子肯定都不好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依依和哥哥姐姐他们三个是一条心，依依是这个奶奶的亲孙女，有可能这个奶奶对依依好一点，但是对这个瑶瑶和恩泽有可能不是特别好，但是呢，依依也看在眼里，奶奶对这个恩泽和瑶瑶不好，所以这个依依对奶奶也好不了。看看昨天奶奶来这个阿杜这边，然后跟阿杜商量要卖这个大树的事儿，提前呢给孩子们买了这个香蕉和苹果来贿赂他们，也就等于是这个黄鼠狼给鸡拜年。咱们也看到了这个小依依的表现，奶奶呢先是给小依依水果，依依根本不吃，然后呢奶奶把这个苹果给了这个瑶瑶，就看这个小依依从这个瑶瑶手里夺过苹果就塞给了奶奶，说不吃，让他这个奶奶走，离开他们家，然后回身让姐姐抱抱。这个画面太温馨了孩子们都特别讨厌这个奶奶。你说这个老婆子呀，你办的叫啥事儿啊？孩子们都不喜欢你，可想而知你平时对孩子们什么样子，你平时对人家爸爸妈妈什么样子。哎，孩子呀，虽然说小，但是他什么都懂，